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洛杉矶潜水学校的 Paul，我是一个潜水教练。那最近呢，很多朋友呢问我怎样浮潜。那浮潜来说呢，是一个很简单、很容易入手的一个体育项目。那尤其是夏天要来了，那很多家长呢会带着小孩子呢去海边去浮潜。那我们浮潜的时候呢，我们会看到很多形形色色的鱼，还有珊瑚，可以看到很多漂亮的海底生物。那在浮潜的时候呢，那我们这节课讲一下，我们怎样选择我们的呼吸管啊？那在市面上呢，我们会看到很多种不同的呼吸管，那价位呢也有所不同，从十几块呢到几十块钱都有。那我手上这三种呼吸管呢，这个呢，是最便宜的，那这个是最贵的。那我来讲解一下它们有什么区别。那首先讲一下呢，这个呼吸管呢，它是很多的 free diving 的人呢会经常会用到。它的特点呢就是说，在你不用的时候呢，你可以把它卷起来，放在你的口袋里面，就像这样，所以它卷起来的形状呢，像一个海螺一样，所以呢，有些人呢叫它是鹦鹉螺呼吸管。那它携带起来比较方便，这边有一个挂钩，用的时候呢，你就可以把它拿出来。那它的材质呢是塑胶的，它不太容易坏，这个用法呢也很简单。我们看到这一种的呼吸管呢，它中间呢有一个，塑胶的软的位置，可以根据你的嘴的位置呢，可以换来换去的。那另外呢，它下面呢有一个排水口，当你在水里面排水的时候呢，水呢会从这边出来。那这种呢是最近比较流行的，因为它呢这边呢有一个浮力阀，当你头进到水里面的时候呢，水没过你的管子的时候呢，这个浮力阀呢就会关上，那你就不会吸到水，它就不会有水进去。同样呢，它下面呢还有一个排水阀。那有些人呢觉得这种呢很好用，因为当你头伸到水里面呢，你不会吸到水，因为这个阀已经关上了。但是它也有它不好的地方，假如你在沙滩上，随意把它放在旁边，你的这个塑胶的部位封口呢，有可能进到沙子。那进到沙子的话呢，你在水里面吸的时候，你就会有海水进到你的嘴里面，你就会呛到。呼吸管进到沙子以后呢，那也不用紧张。那我们这一节呢，基本上都是可以卸下来的。OK，像这样，把它呢放在水龙头里面，把水龙头打开，把这个捂住，然后水呢就会冲出来，它就会把你的这个石子啊堵塞的东西呢，然后就会冲出来。那像这个浮力阀呢，如果你长时间的使用，它可能在太阳下可能会老化，这个浮力阀呢，也许你清理不干净呢，这个阀门可能它一直关上，它就不会一直打开。当你吸气的时候，你吸不到的时候，你可能会紧张。那如果这个部位呢，在我们每次下水之前呢，最好都要检查它是不是可以很好的工作，是不是可以遇到水压它就会自动关上。更关键的是呢，是离开水以后它会不会自动的打开，怕有的时候用久了以后它的这个有杂质啊，或者是被腐蚀掉啊，它的敏感度不是很高，这个潜水之前呢要检查一下。所以呢，它每一款呢，有它的好的地方，也有它不好的地方。那我个人呢，我是用这个，比较简单，比较便宜的这一款，这一款那我用的觉得它比较舒适。而且比较耐用，而且还不容易坏。在洛杉矶潜水呢，有些海边，浮潜呢是必须要带的。这个管子它是一个法律规定，它的材质呢不容易坏，
它也不会有堵塞的情况，所以呢，这一款呢是简单实用的。还有一点，我为什么喜欢这种呼吸管呢？你看这个部位呢，它是都是黑色的，像这个部位呢，它是白色的，这里，比较软的部分，其实说实话，这个管子看似，很 fashion， 很漂亮，很好，但是呢，有一个不好的地方就是，当你用了时间久以后呢，这些白色的它会受到紫外线的腐蚀呢，它会变成黄色，咬嘴这个部分呢也是，所以呢用了可能几个月，它就会显得好像是很旧很旧的一个呼吸管，但是这种黑色的呢，不管你用多少次，只要你在水里面再洗一下的话，它都是像新的一样，那这个它的这个卡扣呢，也是最简单最方便的，它呢是你可以把它拉出来，直接挂在你的面镜的这个袋子上面，然后把它再套回去，这样就好可以了。那你戴在面镜的时候呢，你可以把它自己调整它的位置。适合你的位置在这里。那关于呼吸管呢，如果大家有什么问题呢，可以给我留言。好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今天给大家讲解的呢，是我们水下的一些突发的状况。那首先呢，我们所讲到的是一些人为的突发状况。最常见的呢，是我们面镜在水底下经常会进水。那当我们遇到面镜进水的时候呢，我们有很简单的方式来处理它，就是我们用我们的鼻子，增加我们面镜里的压力，然后让我们的水自然而然排出。那这个方法呢，我们有几个非常重要的点要提醒大家注意。当我们做面镜排水的时候呢，我们要保持我们的眼镜的方向是冲在我们的前方，这样子的话我们才能让我们的眼镜里的水从眼镜的下方排出。所以我们建议大家排水的时候是以仰头的方式，然后在水底用你的大拇指掀起你眼镜的下缘，然后再用鼻子吹气。那这个动作呢，注意的是我们眼镜掀起来的时候不要掀得太大，这样子的话你水倒会进去更多。那除了面镜进水这个问题呢，我们还有的就是我们的 regulator 可能会掉下来，或者是基本上大部分会掉下来的原因也是人为造成的，比如你的前半踢腿的时候不小心正好踢到它。那当我们遇到这样的问题，我们要注意的几点呢，一个是首先也是不要慌张。那我们有一个规范动作是让你的身体倾斜，用你的手臂伸直的方向先摸你的大腿，再摸你的气瓶，然后以一个弧线的方式然后捞起来，然后用你的左手去摸你的手臂。这一连串的动作呢，是让你不再用眼睛去观察的情况下能够找到丢失的这个 regulator。 那你摸到它以后呢，拿起来把它放在嘴里，用吹气的方式把 regulator 里面的水给吹出去，那这样子可以再继续呼吸。这个就是我们最简单的一个找回我们的 regulator 的方式。那我们在潜水的时候呢，除了设备的问题，我们还有一些个人身体上的突发状况。那比如是我们的脚抽筋，这是一个非常常见的事情。那所以我们建议我们的潜水员呢，在潜水之前呢，还是要做一下热身的运动。也建议呢，大家在平时不潜水的时候呢，也是多做运动，增强自己身体的体质。那当我们遇到潜水的时候脚抽筋的时候呢，有一个非常简单的方式，用手抓住你的脚蹼的顶端，然后往后掰，使你的韧带以成为一个直线，然后把它拉长，这样子就能减缓我们抽筋的这种症状。那当我们在水下抽筋的时候呢，
建议大家最好是不要独自去处理这个事情，还是请你的潜伴过来帮你。那说到这个呢，我要提醒大家一个非常重要的，就是当我们在潜水的时候，我们千万千万不要一个人去潜水。就算你是在再熟悉的环境，你的潜水技术达到再高的级别，也是要两个人一起去潜水。因为当你一个人的时候，很有可能你发生突发状况，你没有办法一个人去处理它。当我们在潜水的时候呢，还有一个问题是我们耳压平衡的问题，这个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个问题。那当我们在潜水下潜的时候呢，我们耳朵会产生压力，会造成我们耳膜非常的疼。那我们建议大家潜水的时候，首先是下潜的时候要慢，然后我们做耳压平衡的频率要快。那我们耳压平衡的那个处理方式呢，是闭上嘴，然后用手捏住鼻子，然后轻轻吹气，这样子你能听感受到你耳膜有一个嘣，就是凸起来的这种情况的时候，你的耳压平衡就有做到。那当你发现你自己没有办法做到耳压平衡的时候，我们就应该结束这一次潜水。那有的时候我们的潜水员可能下潜的时候稍微会快了一点，那造成我们耳朵非常的疼。那我们缓解这个疼痛的最简单方式就是我们上浮，就是往你的上方游一点点，这样耳压就耳朵疼痛的这个症状会减轻。那我们当我们耳朵疼痛的症状减轻的时候，我们再继续往下潜，同样也是要再以3秒一个耳压平衡的速度来减缓耳压。当我们在潜水的时候呢，还有一个要注意的就是我们的水母。大家也知道水母是有毒的，如果它触碰到你的身体的时候，你会产生非常痛的痛感，以至于如果严重的话会危及生命。那所以我们建议大家，不管我们是在任何一个地方潜水，就算我们是在非常暖和的暖水域潜水的时候，我们也要穿一个薄的水母服，这样子的话会避免那个水母跟我们的身体亲密的接触。那在我们南加州潜水呢，还能遇到一个也是就是会对我们造成危险的一个鱼类，我们叫它 stingray。 它的样子呢就像蝙蝠一样，游的时候有一个尖尖的尾巴。那我们经常呢也会去岸潜，那岸潜的时候我们是需要背着我们的装备以倒退的方式去入水，当走到水漫过我们的胸口的时候呢，我们才会在水里开始游。那我们在这个行走的过程中呢，我们可能会踩到或者伤害到这个stingray。 那 stingray 平时在水里，我们在海里我们看到的时候呢，它并不会攻击人的，可是当你踩到它的时候，就像是有人踩到你的脚一样，你可能会叫起来。那它也一样，它可能就会用它的尾巴去攻击你。我们以脚贴着地面这样行走的方式呢，搅动我们周边的这个泥沙，提醒 stingray 尽早离开我们的行走范围。当我们在潜水的时候呢，如果在海里遇到一些你不了解的或者是未知的生物，或者是颜色非常鲜艳的生物的时候，我们建议大家不要去触碰它，然后远离它，游走远离它。因为基本上像这种东西，你不太了解它有没有毒的话，它会对我们的人生造成伤害。Thank you.